何林要出京了，听说只带了两营人马。这次一定要除掉他。嗯，我想做两手准备，一是正面围攻，二是智取。正面围攻，你就不用去了。我要你和那个阿卫执行我的第二套方案。你们现在是唯一可以靠近何林的人。 为了保存我们的实力，必要的时候就让那个阿卫出手。可是他的伤还没有好啊！凭他的武功，杀一个何林不成问题。何林带的军队虽然不多，可是中军护卫严谨，阿卫恐怕是凶多吉少。 只要能杀掉何林，阿卫回不回来根本就无所谓。不能让阿卫就这么去送死。他就是我们养的一条狗。你是以堂堂主，叫归你懂。我们要干什么，你是知道的。我对你一向倚重，如今大事降临，你该怎么做，我想我不必重复了吧。属下明白。 何林身边也有能人，你病了这么久，如果觉得深入虎穴，气力不支，就不必勉强。我很好，身上的功夫也恢复得差不多了吧？左领是想试试我，听命。 接招了！ 唱一遍给你听好吗？姐姐也会唱戏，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。我带着你唱，你跟我一起。好。
起来了。你看你这么不小心，疼吗？你怎么了？我觉得我在做梦。有时候我也想做一个无忧无虑的梦。我已经很久都没有唱过了，可你还是唱得那么好听。你还记得？我记得你唱过的每一句。这么长时间，你怎么一直都没有提起过？可我心里在想，我一直在想啊。想什么？在想你。你今天是怎么了？你的记忆是不是恢复了？我从来就没有忘记过啊。你记得以前的事情吗？当然了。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吗？在广乐园，我当然记得。太好了，真是太好了，苍天不负有心人。啊，你听我说。怎么了？我们该走了。去哪儿啊？只要和你在一起，去哪儿都行。你也不问我要去干什么吗？无所谓啊，只要和你在一起，去哪儿干什么都无所谓。不，你走吧。你怎么了？赶快离开这里，走得越远越好。为什么呀？不必问我原因，听我的话就是。怎么了？你这是，刚才这不还好好的吗？怎么说走就要走啊？你听我说。哟，还挺亲热啊。钱管事，哈。别来无恙啊。无恙无恙无恙，大家都在真好。这不是都是托您的福？什么事？主公有令，马上离京来。哎，这回不管你们去哪儿搭戏台子、唱堂会，都一定得带上我。当然，当然得带上你。这就走，走。丰台鲁营左都统穆里萨，杰瑞营管带福海参见军门。归队吧。这这些兵都不是你平常用惯的，好带吗？要真打起仗来恐怕不行，不过这次无所谓。既然奉了旨了，那怎么着我们也得摆开架势，就是花拳绣锤也耍他一番。话不能这么说，戏演到这份上，我们一定要谨慎小心，步步为营。哎，我都想好了，出去转他两圈，在我们以前抓的教匪当中提出来两个，来个午门献俘，这出戏不就功德圆满了吗？你们还在担心什么？你的子弟兵不在身边，我总是不放心。又没有什么真的仗要打。我不是说这个。没关系，如果真的有什么事儿，我可以立即回援。记住了啊，不管怎么样，你要和我还有你的七省行员保持消息畅通啊。明白。保重。
下马。好。跟上。看他们来势汹汹的样子，果真知道我们在哪儿吗？根本不知道。消息可靠吗？这是宫里传出来的最可靠的消息。你看他们招兵买马，其实啊，就是何家兄弟唱的一出戏而已。唱什么戏啊？当然是一出好戏啊，这次啊，还要等你来挑大梁呢。回主公，何林的人马已经过了子牙河了。多少人？的确只有两营兵，还不是他七省行营的人马，而且行军速度极慢，队形涣散。一天不到40里，根本不像个打仗的样子。啊，真是天助啊！我看，是报仇雪恨的时候到了。冤仇是小事，除掉了一个何林，等于除掉了一道屏障。他那七省兵马。一时间便群龙无首，我们便有机可乘。传令各部，回去执行第一套方案。得令。还有，成败在此一举。这回，谁要有了疏忽，出了差错，一定按照教规惩处，九族无赦。是。你说你们戏班子搭这儿，谁来看戏啊？啊！哎，这些都是你们戏班子里的人，还真刀真枪的。你怎么了？这些人你不都见过吗？我见过，我什么时候见过？你的记忆不都恢复了吗？啊！我怎么完全不记得呀？你还在这儿住过啊？我在这儿住过，我怎么完全不记得呀？哎，你怎么了？怎么把以前的事情都记起来了，受伤之后的事情却忘记了呢？真的吗？啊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搞的。哎呀，这个就是一物降一物，反正每次我只要一看到你，我就觉得自己变傻了，我就跟个白痴似的，脑子里什么都没有，就只剩下你一个人。文堂主，主公召见他。主公是谁啊？是。记住，见到主公千万不要乱说话。不管主公跟你提什么样的要求，你只要回答是就行了。记住了吗？是。主公。好，是阿卫吧？你的气色比以前好多了啊。行礼。哎，他不在本教中，不必苛求。你虽不是我教中人，但你也曾为我效过力，这我是知道的。本座一向赏罚分明，凡有功于我的，今日待若上宾，日后封疆列土；凡是背叛我的，也断无好下场。
我听说你很得和珅的信任，而且还做了封身阴德的武术教习。主公问话。是。你的武功是否近来更精进了？是。哦，来，把我那张弓拿上来。二位，你还记得上次教场上那张弓吗？啊，是。除了本教主以外，你是我教中唯一能拉开那张弓的人。这张弓更沉，是本座的祖传宝物。来，试一试合不合手。是。比你让功沉多了。来，别开玩笑了，开弓试箭。的确是一张好弓，但是不瞒教主，最近我正在练习一门掌法。哦，现在已经练到七成以上，但是按照秘籍上的传授，如果不练到九成的程度，不可轻易催动内力。哎，这是一门什么掌法？既然是秘籍，所以在掌力大成之前便不可轻易透露。有什么特别之处吗？这么说吧，这种掌法如果练到七八成的程度，十步之内发力可让人血脉倒流。练到九成以上，全身的骨头一掌下去寸寸折断，而且其中暗含三七二十一种身法，六六三十六种步伐和七七四十九种变化。哦，而且功夫越深的身法就越狠。哎，你不可胡来。行行行，你能练到七成就够用了。是。来，传文堂主。主公，阿伟的武功精进不少，看来这段时日你对他照顾得不错。谢主公夸奖。这次和林的人马不多，也许用不上你们，还是按照原来的计划，你们暂时不要露面。是是，教主，其实我刚才没有说完，我那种掌法还暗含九九八。怎么回事？你这可不是戏班的，你们我到底干嘛呢？这不是说话的地方，跟我来。何林虽然离开了，可是京城内九城巡访衙门和步兵统领衙门也还是和珅的亲信。和珅想要逼宫，兵力绰绰有余，而且近在咫尺，不如一笔撤换。不行，现在贸然撤换，和珅必然有所警觉。只要太上皇还在，朕这出戏必须要演下去。回皇上，升平署奉旨送来了两个内家戏班子。就在这儿唱，随便。这，哎，等一下，演戏是要演给大家看的，闷在家里演，谁知道？去广乐园。这。皇上要来看戏了，来这儿？
啊，内廷都有人来请场子了，你说这做老板的又不在，咱们怎么办呀？还能怎么办呀？来就来呗。你说最近怎么老出这乱七八糟的事儿啊？哎，我老觉得要出大事儿。其实我早就有这种感觉了，尤其是上次看见他和那个屠佐领。哎，是啊，你说这三发子走了好几天了，怎么人影都没了呀？我早说了，他不是赵三发。哎，你还别说，我看着也不像。你说我从小跟着他坑蒙拐骗，他要真要有这身功夫，就早当飞贼李三去了。你这话说的倒是实在，我认识的赵三发脑子里想的永远都是斜的歪的，可是这个人的身上有一股正气。那这个人到底是谁呢？三发子又去哪儿了呢？去哪儿？你怎么不说话呀？哎，你们到底是干嘛的呀？你听我说，主公让你干的事情，不管干成干不成，都是死路一条。为什么？你跟我说实话，你是朝廷的人对吗？这个不好说啊。你不用瞒我了，我已经猜出来了。你猜出来什么？我这身份不好说，反正两个皇上我都认识。大内侍卫吗？比大内侍卫牛多了。那是什么？沾杆处，听说过吗？主公让你干的事情干成了，你是朝廷的叛徒，朝廷不会饶过你；干不成，到时候要取你性命的人就会更多。你们主公神神叨叨到底干嘛的？他到底要干嘛？你别问这么多了。你为什么不肯告诉我呢？你现在失忆了，正好把我们这些人和事从你的记忆中抹掉，这是好事儿。你听我说，不管我是什么身份，我根本不想搅这汤浑水，我不想和这些人和这些事全部搅在一起。你快走吧，回到你应该回的地方。你为什么要赶我走啊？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。我好不容易才找到你，为什么要赶我走啊？你怎么了？我觉得你以前一点都不喜欢我，可是这次见面，我觉得我们才刚刚开始。如若有缘，我们一定会再见面的。主公要做的事情成败难定，有朝一日，也许你是唯一能救我的人。你对我好，就听我的话。等一切都过去了，我一定会去找你。到时候，把最好听的戏唱给你听，好吗？那我就回去了。反正我就在广乐园等你。你要想找我，就到广乐园来。广乐园，你是个好地方。戏够热闹吧？再叫几个闲散无事的王爷、德妇到这来陪朕听戏。这，还有，军机处不当值的军机也都一起过来。明白。
主公，这就是霞云山谷，只要我们两边一围，就能瓮中捉鳖。传令，霞云山谷设下埋伏。是，传令。有圣谕也，皇上召会亲王、果亲王、成亲王，还有几位郡王、额驸在广乐园听戏呢。不当值的军机也在招之列。好兴致，戏都唱了两天了。皇上让扎船的事吓坏了，躲在寝宫里头。疑神疑鬼呀，老说出来散光散光，松松心境，可是又嫌那小太监们唱的戏不好听，正四处找戏班子呢。爷，您是不是也去支应一下？不去，跟他们说我身体不适。得，您喝口热的。哎，等等，回头你让风申阴德带上府里的一个戏班过去给皇上请个安。也好，也好。天，你去哪儿了？你想知道？我当然想知道。哎，算了，好事坏事都是我自己的事儿，说出来讨人嫌，我还惹一肚子气。哎，你这么看着我干嘛？你是谁？什么？你是谁？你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吃错药了吧你？回答我。我现在脑子很乱，我没工夫跟你打哑谜啊。叫出我的名字。叫你的大头鬼啊！我没跟你说笑。谁跟你说笑啊？不是我认识的那个赵三发。那我是谁啊？我还问你呢。爱谁谁吧。哎，我现在很烦，心情很不好，外加又累又渴。你先让我歇一会儿行不行？想跟我闷子的话，咱改天啊。我是你大爷！你怎么骂人呀你？你打我！你怎么不出手接招啊？我没做什么对不起你们的事儿啊！狠点了吧！嘿呀，这哪像会武功的呀？这呀，我是真糊涂了，他是不是？三发子，嗯，你等一下。哎，我问你，五年前在开封，咱俩何首出老千。赢了那胖子多少钱啊？130两。换的是哪张牌啊？胡成，妈了个巴子的！
他就是三发了。开封那件事除了我们俩没人知道，这是怎么？哎呦，这深宅大院的黄鼠狼肯定少不了啊，这是不是撞见什么了？这个，哎呦呦呦，这是。哎，前面前面，皇上在前面听戏呢，问了你好几回了，赶快换下衣服，点完宝去，快，往扶他一把，来来。哎，离我远点儿。家父身子有些不安，让我来替他给皇上请安。您是我们家的额驸，不必拘礼了。谢皇上。小兔最近招了一个死班子，唱念作答尚可一观，家父让我带来给皇上添点雅兴。什么地方招来的？苏州昆曲班子。哦，好，很好，朕喜欢听昆曲。你怎么在这儿？啊！消息送到了，为什么不回去跟我们说一声？我们一直都在等你。你说什么？我们把这么重要的事儿托付给你，哎，竟然碰到大头鬼了！怎么一个一个的？我认识你吗？你果真翻脸不认人了。再见。把话说清楚。你有病啊你！哎，李侍卫，您快点去见驾吧。啊。爷，戏班子送去了，各府上有戏班子的就全都送去了，这个热闹啊，文戏武戏都这里唱成了一锅粥了，皇上这个乐呀。太上皇
定着呢。你这皇上这敲锣打鼓的，他就不怕天下人说他不孝？他们的队形太松散了，不是说这次的情报是假的吗？如果真的有人埋伏在前面的隘口，恐怕何林的军队要吃亏。你怎么了？我看到阿卫了。他在哪儿？在广乐园的戏园子里，皇上也在那儿听戏。阿卫说什么了？那皇上说什么了？有没有人提起过我们给皇上送信的事情？哎呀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皇上好像根本不知道我们派人警告过他。那阿卫呢？阿卫，他好像整个都变了一个人，连我都不认识了。怎么会这样？志鹏，咱们是给人卖了。难道说，那个阿卫一直在装傻？最傻的就是咱们。袖手旁观吧，可咱们的差事只是奉旨监视。何林带的毕竟是朝廷的兵马，咱们不能见死不救吧？你说的对，行动。何林的人头一千两是的。埋伏。
Thank you.